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Lily。自从上次呢一个人去旅行环岛11天之后，睽违4个月，我又要再去一个人旅行了。那等一下呢，我已经下好自己的标题，叫做史上最边缘挑战，一个人去澎湖看烟火哦。没错，等一下呢，我就要搭飞机到澎湖去参加第22届的花火节。天哪，上次一个人去环岛看海就已经超尴尬了，这次还要一个人去看烟火，不知道会发生什么事，跟我一起出发吧！一起老秀。Hello， 大家，我到澎湖了。那既然呢都已经来到澎湖了，我就顺便帮大家维基百科一下。其实澎湖啊，不是只有一座岛而已，它是由90个小岛所组成的哦。而且它有一个蛮有趣的地方，是它跟那个百慕达三角洲的这个经纬度刚好是180度的相反，所以呢，它也有东方百慕达的称号。然后呢，它也是因为这边的人都是从事渔业相关的工作，所以呢，他们也有渔夫岛的称号哦。好啦，现学现卖完了，现在呢，我还是赶紧到我们这次住的地方放一下行李吧。这次住的地点叫做玩具 Biker 背包客栈，离机场非常的近哦，因为算是在澎湖的正中心位置，所以要去哪个景点其实都非常方便。那基本上如果背包客，我都是选有女生房的，玩具的房型啊还非常的挑高，而且房间有独立的卫浴跟锁柜。这间2021年才开的，所以整栋都很新哦。特别要说这个户外的空间也太 chill 了吧！那和大家报告一下，这次来澎湖玩呢是来玩3天2夜，我又一如往常的没有做功课了，所以呢，我一直到昨天都还在恶补澎湖有什么好吃跟好玩。还好上次 IG 有发那个限动问答，所以有朋友贴了一个澎湖的地图给我，剩下的就交给板娘的当地人推荐咯。那刚刚民宿的老板娘呢，有推荐我一个完美打卡景点，叫做丰贵洞。我们现在就往那边先出发吧。嗨，各位，实在是太热了，但丰贵水这边其实还蛮美的。说错了，是丰贵洞。等一下呢，太热，想说直接去民宿板娘推荐的一个蓝卡咖啡。那我们出发吧。十里海滩到了。哇，超美的！终于找到一个地方可以吹冷气休息了，刚刚真的是热爆了。刚刚来到这边，我才发现其实这个不是叫蓝卡咖啡啦，它其实叫石咖啡。蓝卡是隔壁的一间餐酒馆，而且他们现在只要来打卡，还有送环保吸管一组，哎，太佛了吧！现在呢，刚好已经来到了夕阳最美的时间。那因为天色好像也暗得差不多了，等下可能就要去觅食一下晚餐要吃什么。走吧。果不其然，刚刚来到市区7点多而已，最后点餐时间已经过了，所以我已经没有办法吃到餐。结果刚刚就收到一通电话。来蹭饭的人真的是有够闹，为什么不做功课？压爆了，被我朋友直接收编去吃他们的原旅餐，超尴尬。然后大家把自己剩下一点点东西给我吃，沿路也没有看到特别想吃的，都是一些咸酥鸡啊、咸水鸡，因为不知道吃什么，所以吃泡面。那现在差不多是11点的时间。等一下我们吃一吃，也准备要去睡觉。明天还要去看烟火呢。
那现在距离晚上的烟火呢，大概还有一整天的时间，所以我等一下想要直接往西屿的方向，金鱼洞啊、梦幻沙滩、西屿灯塔。那因为昨天晚上吃泡面，所以呢，澎湖美食我来啦！我没看错吧？也太多人了吧？结果人太多了，所以外带。蛮饿的。但这一碗超烫的民宿板娘推荐的小馆面线，还不错哦，有点稍稍油，但是非常的有海味。这就是那个小馆，超脆的，这样一碗大概是100块。天哪，我吃完真的要中暑了，超热。第2站二马豆花，它那种蛮特别的，有南瓜，我第一次吃豆花配南瓜，但竟然没有违和感。完食 ！Oh my god， 这个生鱼片。第3吃炸桂鲨鱼排，喵喵。建国鱼粥，家炭烤。好的，现在时间呢是晚上的8点半了。等一下呢，烟火马上就要开始释放。那我已经有问妥当一个地方，就是不用跟人家人挤人就可以去看烟火的。那我们就赶快出发看天花。结果这个地方还是超多人的。3、2、1。哇！好哦，那澎湖3天2夜的行程其实差不多到这边结束了。有几个重要的点要提醒大家，油一定要加好加满，不然就会像我。那我只记得加油站。那大家应该有发现，就是澎湖其实还蛮大的，然后山海皆可玩。2022年其实也是澎湖当地的一个旅游年哦，所以其实他们有安排了4大主题的旅游行程。包含了赏欧季啊，还有石户季、奇岩季跟仿古季。推荐大家可以自己携带你们的环保餐具，然后保温杯，还有自备几个垃圾袋，这样就可以减少很多的垃圾哦。虽然现在呢每日都已经破万的确诊数了，不过现在也是进入一个防疫新生活啦。那大家要记得打疫苗，然后随身携带你的酒精，然后也可以备一些快筛啦，保护自己也可以保护他人。那如果你喜欢这支影片的话，记得订阅，然后加我的 IG。下次见了，澎湖。Watching time ticking back at me. We've got lost in this galaxy on a cloud where our hearts are free.